今天我们来聊聊德国的工人们。德国的工人在全世界人的眼里，除了严谨之外，最大的特点就是爱罢工。对，你没看错，德国的工人爱罢工是全世界都出了名的。连美国前总统奥巴马访问德国，德国民众都要游行表示下抗议。那么问题来了，德国的工人阶级哥们们到底受了多大的罪？怎么动不动就罢工？今天就带大家看看德国的工人最近一次的罢工活动，也是德国34年来规模最大的一次罢工。我们先谈谈德国工人的待遇。一法定节假日坚决不上班，德国人严谨地遵守国家的法律规定，节假日坚决不上班，到了礼拜天甚至商店都会关门。商店的税务人员说，我是人，我要休息，要尊重我的人权。而德国人一年工作187天，休息178天。德国人现在要的不是更多的收入，而是更多的自由支配的时间。德国现在的情况是，一年工作187天，休息178天。数是这么算的，双休日102天，再加40多天的带薪假，还有圣诞节、万圣节、复活节再休20多天。三、德国企业拖欠薪资，不存在的事情。在德国，如果企业拖欠薪资了，政府会出面先给工人垫付工资，然后政府和拖欠薪资的企业单独聊。拖欠薪资本身是违法的事情，那么政府可能会动用警察局、检察院等对涉事企业进行调查。四、德国劳动局给工人提供优质培训。提到德国的劳动局，这是个很有意思的地方。它的组成有三类成员。第一类是工人代表的工会成员。第二是工人的东家雇主协会的成员。第三类就是德国的公务员。劳动局要为进修和改行培训的工人提供无息无偿的补助、信贷、生活费。一句话，德国的劳动局不是一个只收钱不干活的摆设，而是真正为职工服务的组织。五、工资只增不减。在德国，工人工资的变动只能做出有利于工人的决定，即只能加工资，不能减工资，即使企业倒台了都不能减。假如企业真的破产，那么最后一次工资就由政府支付。德国西部远期的工人工资是每小时 27.87 欧元，大约合人民币278元。东部地区是 17.37 欧元，合人民币173元。德国工人一天的工资按一天8小时算是2200元人民币。请注意，这是至少5年前的统计数据。现在是2018年，工资待遇远远不止这些。德国的工会，德国最早的工会兴起于18世纪60年代，当时成为劳动者协会。1933年被希特勒解放财产划归为德国劳动阵线。二战后工会再次出现，工会的成员都是广大的工人阶级。目前最大的工会是自由德国工会联合会，是由不同行业的工会联合成立的，拥有将近1000万工人会员。在德国，工会的权力非常大，工人不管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向工会反映，向工会出面解决。工会的特点，有参与国家立法和劳动立法的权利，有权不受政府和国家的干预，独立自主进行劳资谈判和签订集体合同。在德国，工厂企业的任何事务，包括原料、生产、销售、工人的工资，政府都一概不管的，都是由雇主协会，就是企业老板代表协会和工会来协商解决。所以工会始终站在工人立场，想方设法提高工人薪资待遇和缩短工作时间，争取各种优质福利。而且双方在解决劳资关系的问题上都不喜欢政府插手，有时候双方情绪非常对立，但是依然会谈判，一次谈来谈两次，甚至有多达50次的谈判。最后的手段就是罢工，实在谈不来，老子不干了，都歇着，等对方妥协了继续再谈。正是因为工会有着为工人阶级办实事的能力，所以工会有着无与伦比的号召力。只要工会说罢工，
那么各个工厂制造业都会歇菜瘫痪。德国工会领导的最近一次大规模罢工，由于德国制造业的发达，到2017年底2018年初，德国经济连续六年持续增长，而且失业率是二战后达到了最低值。德国工人一看不愿意了，凭什么呀，我们辛辛苦苦工作，钱都扔进了老板的腰包了，这可不行，我们也要涨工资，我们也要加福利，我们要罢工。于是2018年1月16日的德国爆发了34年来的最强大罢工，由德国 IG Metall 工会领导的罢工开始了。拥有近230万名成员的 IG Metall 是欧洲最大的工会，它代表了机械制造西门子、蒂森克鲁伯以及汽车大众、戴姆勒、保时捷、电子产品甚至纺织企业的雇员。谈判前一周的工人消极怠工使汽车制造商、汽车供应商和工程公司损失了近2亿欧元，约合人民币 15.56 亿元。这一情况不仅影响了戴姆勒、Daimler、宝马、BMW 和空中客车 Airbus 等公司，而且还影响了几十家小型供应商。德国工会号称，我们要让巴伐利亚的汽车工业停止心跳。这一闹，雇主协会也慌了神了，可不敢啊，这些都是国际有名的产业，一旦长时间罢工，损失可不是一点半点，怎么办呢？谈判呗，跟人家工会代表谈吧，你们开条件，我们尽量满足。于是经过先后六轮的谈判，终于调定工人们每周工作时间从标准的35小时缩减至28小时。同时保留重返全职工作的权利。该协议的签订将使从博士到戴姆勒的一众工业巨头避免陷入进一步的罢工事件。协议规定，从2018年4月起，工人将获得 4.3% 的加薪，其他款项将在27个月内发放。除了4月份 4.3% 的加薪外，今年第一季度员工还将额外收到一笔一次性支付的100欧元。从2019年起，工人们将获得额外的400欧元的固定年费。对于我们这些普通的工薪阶层来说，每周薪勤与月值会在礼拜五的17点达到高峰，因为这一刻我们将脱离工作模式，进入周末假期状态。然而在地球另一半的德国，早已不稀罕这种心理上的愉悦，他们追求的目标更加实际。德国90万工人就真的争取到的了每天仅工作 5.6 个小时的福利。各位看朋友，你们对于德国工人罢工有什么看法吗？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